51年吼，民国40年，1951年一个大地震是啊6.8地震呢，伊地表吼，当初的人去调查吼，讲无啦，无啥物变啊，无啥物反，哦，然后2004年上个是6.8个地震搁伫遐，哦，伊差不多相距差不多50公里。我去调查吼，地表差不多30公分以下，哦，所以无大嘛，30-40公分，厝也无啥物歹，小可变安尼啦。所以我后咧讲的是讲，伊的能量呢，是普拢是放掉的，哦，所以涂骹底累积的迄个能量袂足大。好，我即摆讲有即两种，即摆是咱龙船是啥物货呢？一个下一张了。好，咱台湾其实地了所吼，经济部做正个代志。这黄色的线是拢安尼做，就是地表的测量啦，一年测2遍。哦，所以恁遮即条路嘛，恁即条路即个是规台南海边吼，测到即个旗山到高树迄边啊，大树迄边啊，高树遐边。哦，所以即条线我只下测10年。而且呢，路顶你拢毋知影，可能你哪小啊，一年测2遍，你这可能有人对伊会测量。顶悬你路顶哦，可能拍电啊，拍起啊，你毋捌无去人学个啊，学个迄个点就无效。哦，你拍起来，即摆逐年来1年2遍，逐年来迄点我就来测你这位置就是啦吼。哦，也是我要用卫星啦。哦，看你这点哦，这个电啊拍一条，我逐年来测。这点啊吼，伊个位置有走啊无走，还是有行起来无？哦，我就知影，你这个地表吼，有咧叮当，无咧叮当，叮当偌济，啥物所会叮当，啥物所会袂叮当，反正这个资料就是，你全台湾这有这个色个线所在拢是啊。我头讲，咱怎啊再来要讲即条，咱即条就是头讲的，为台南吼，海边测到为23.5个时候。那咱看的时阵，而且头仔有讲过迄两种断层咯，哦，你要注意看，我要注意讲，断层一种是缩掉的，所以是即摆跳条断层一只，我普通是来测10年吼，即种所在吼是袂变化的，哦，因为伊缩掉的。地震来，伊开浮起来。有一种是你移动的吼，前移的这吼，伊逐工嘛咧测，所以我一年测2遍，每年也测2遍。你看这所在还是你调，好，但是即摆去看，你咱看下骹即张图，因为这是水平面卖参，这是垂直的，有压无压这种的。迄条线伫遮啦吼。你看吼，迄个位置我小来讲，你看，这两条红线有无？有无？虚线的红线有无？这条就龙船断层安尼，这条就是这条是咱讲古人坑迄个断层，头去大寮的。咱恁这个所在咱这个所在它位置就在遮啦。你有看无？你看你撮红的，足红有无？足红就你一撮行足紧，行足紧，行偌紧，咱看下开始。这是一年一年几个millimeter啦就是一年0.1几公分，咱讲台南海里一只平，假设伊零无叮当，这有的所在会落落来。有的所在较起来是袂落，即摆较慢慢爬起来。去到你遮扑走遮嘞，遮偌济？你看差不多几20几，每年20几个公里的刚才讲是一年2.几公分啦。地表里面
啊，这就是你看这条线叫做这叫龙船断层，啊，伫这边仔遮哦，伫恁遮吼，好，啊，这野海相关，伫恁这个差不多，这个乌头山，这个乌头山吼，这啊，啊，这过乌头山慢慢降落来，啊，降到这边仔出地啦，所以上悬的是遮，就所以遮会大，恁遮地表的变化足大，一年差不多上大的所在2公分大，啊，这有好啊歹，厝啊莫去顶悬，我就无要紧啦，啊，地动来，我遮也袂惊伤济嘛。所以较好，即然咱针对即个灾害来讲，但是呢，伊地表吼走遮大的量吼，伫即区内，尤其你看即条线吼，即条线的两边吼差足济哦，即边差不多6，即边差不多走53、54即附近遮哦。所以这两段站的两边遮吼，一年你行吼，差不多差1.多公分就是，1.多公分。我说是要讲啥代志？一年差1.多公分吼，其实有当你感觉袂出，但是10年来就差10公分、10几公分嘛。好，安尼的话吼，你即个。啊，水泥的铺面吼，顶的物件吼，抗袂顶悬吼，抗袂顶悬。啊，我断然拄啊伫即附近过，所以我可能1年2公分小行起来，伊袂大哦，顶悬可能小逼逼咯。第2年4公分伊就开始逼啦哦，6公分伊就逼啦，都开始逼啦。哦，所以种顶的物件吼。水泥的铺面遐顶物件顶悬，伊就会变。这就是阮头咧讲，这民国40年有人去调查这个地上断层迄阵吼，看过，伊地动伊是来30公分、40公分啦。因为较早的人，咱无水泥嘛，拢土路嘛，啊土吼一笔去你看有嘛，也是阮调查你去台东坐车坐1礼拜啦，再坐牛车啦。遐去咱罗马真好势。民国，咱讲2004年，民国93年，阮去，第二天去了，水泥拢掉。哦，啊你即摆去看，伊水嘛拢掉。我上去去看伊的迄个一个排水沟吼，伊个涵洞吼，哦，迄起好了，那涵洞，即摆你看，迄涵洞变来土里去。啊，伊1年来种2公分啊。啊，土骹就变啦，迄有一寡树皮顶悬，迄水泥就变啦，迄变啦。所以，即种所谓前提是，即种逐工你住的所在呢，即种所在，伊逐工的地表拢变出来，拢变。哦，所以你顶悬有一寡较低的铺面吼，迄种咧伊就会开始变啦，开始然后变，啊时间久就会破坏时啊。所以尤其吼，尤其看到这断层附近遮，因为伊的垂直的范落差伤大嘛，伤紧嘛。你若走遮来吼，走去较即边遮来吼，较无要紧哦，因为伊是较平均你顶动，较平均顶动，较平均顶动吼，伊只有外发力吼，我1公里啦，反正伊差差不多1公分安尼啊吼。所以地面小起安尼啊，伊中间袂破，但是你若拄着迄个所在吼，伊差伤济吼，伊就变死啦。哦，所以我想要讲一个代志是讲，咱这垃圾用的厂，要维持拄啊维持，即个上大变数是即个，是即个。所以你将来吼，伫内面，咱咧做伊个垃圾用啊，乌开了，伊会较有一个。做一个空力吼，去防水嘛，规个面嘛吼，然后较有放一寡防水布啦，啥布的无顶悬。我会当100%来讲，你会较迄个水泥吼，免过5啦，绝对必掉的。
绝对必要的，我来保证绝对必要。下骹几万一定变到去公布，因为你看到即个所在，伊变形量上大，差异上大所在，所以一定必要，一定破。哦，即种所在吼，我老实来讲吼，用啥物工程人拢无法度。哦，另外我用空水泥，空水泥绝对无效。哦，啊，顶外的不织布，哦，当然伊嫩的物件较无要紧。哦，啊，但是伊嘛后，啊，伊你听的时阵，你人伊嘛扭嘛袂破，到尾就破啊。哦，所以即种所在反而吼不适合这种物件。你若看着一个活动断层伊锁定的内面吼，就像咱比例较反正咧，你我即摆伫垃圾营咧厂，你起伊哦，车拢有断层顶管吼，会使袂？我以第一个观点，单纯用断层断层的这个观点去看吼，无要紧。怎样讲呢？车无断层吼，伊后一摆的地动吼，我来讲是300年哦，400年哦。啊，这300年期间呐，伊土塌就对，吼，这是款。啊，但是这种断层吼，有咧走的，普有咧走的，这顶管你看是绝对无去起，因为你的这任何的水泥，一寡人做的这种物件吼，挡袂了。伊逐工落遐问，遮来讲是一年好无，上少1公分半，1公分半，10年就15公分啊。啊，所以伊后内面迄个铺面吼，水泥迄铺面就是尾仔会膨胀，会闭气，有所在，所以一定有即个原因。啊，所以一定后摆即个废弃物会流水，会流嘛，会流掉去。啊，所以这就是违反咱讲这个垃圾掩埋场，不管你对哪一级数的，你绝对不是。我这简单简单讲，即个原则呢，即个变。啊，我即摆吼。下骹吼，你即条龙潭段酸酸干肉是对不对？啊，这小工吼，这小工因为变形大只，这拢是恁即久切的哦，上大就恁遮哦，所以反正叫做浅移的断层啊。好，讲浅移断层一条是以上啦吼，差不多为瑞穗吼，走开台东市啦，哦。差不多65公里啦，这条路。啊，你这条龙潭断层，这种顶重的山路啦，下一站。中寮隧道，恁知影？中寮，迄磅空啊，毋是规工伫咧整理，知毋知？你若有机会去过磅空吼，迄磅空的西口吼，靠高雄这边这个西口吼，你看迄个隧道一出来时阵吼，你那完全是错误。哦，迄个是你只要断就会通过遐，所以迄个磅口伫迄边，啊，迄个磅空出来吼，你往咱这边过，即个遐嘛是桥面啦。我来讲吼，遐桥逐工咧整理，逐年拢咧整理，是安怎？因为伊经过你即个同即个所在，同你一条，啊，所以我头讲的，迄个桥呢，规工你举，你接。啊，怎行吼？即摆咱逐个我讲到车速100，你来行一个空面吼，你骑车过，你车是飞出去，所以足危险。所以足危险，伊逐年10年拢伊来整理，啊，你就无得整理啊！你一年就是差不多1公分、2公分咧尔，哦，你过3年啊，伤悬啊吼，伊就该整理，啊，钱开袂了，哦，我举一个例吼，咱讲我头讲迄慈善断层吼，因为水尾吼，阮叫瑞穗啦吼，咱泛舟有，咱咧顾船啊有迄，遐一直会甲台南去个，伊中午吼，伫玉里吼，用咱的迄个花东的铁路吼，哦，伊有经过迄个断层是，经过迄个断层，啊，我头讲迄断层一年加5公分哦。所以铁路吼，逐年拢变形哦，啊每差不多2年呢，就要开100万起来铁皮啊，超好势，啊无火车过，火车怎啊出？啊逐年要开200万，一年拢开200万去整理过，啊伊无法度，伊铁路，迄铁路桥去看着断层顶悬，所以铁路逐年嘛咧变，
大理行。所以无法度10年前叫咱叫，啊是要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们来建议改线，改线，但是你壁袂开迄个断层，你铁路嘛是一定要断层，讲无要紧。你个改线，即个铁路呢，要跨过即个断层，迄个所在吼，莫伫桥顶，伫路顶。路顶你要整理简单嘛，吼，免开着，啊你桥危险嘛，啊桥佫歹整理，啊所以伊即马尾仔迄铁路改线，改做啊较难定个，啊怎啊嘛是跨过断层，啊迄断层伊是路顶，啊所以伊安尼较简单啊，安尼较袂危险就是。所以说你有你迄个铁路桥，迄个铁路吼，即马变成脚踏车步道，很大啦，吼，安尼，啊这是甲头讲，就龙环段是想要出国，啊公坑伫遐，啊公坑遐要变，啊这个桥吼，规个你变，规个你切就是啦。所以才差不多整理差不多10年，即嘛嘛，迄无法度解决，我想迄种情是无法度解决，还是无法度解决，因为就是10年来紧张啊。啊，这就是土地利用嘛，地利用太多啊！你讲讲下一个，啊，像伊宣告伊重要是，就我们人如果走哦，走去说，啊，这是我通上面的，用人来上面，是吧？迄个公坑内面也规拢变，啊，即你看，你即摆经过，你后摆水看，你发现拢闭路，啊，伊就开始喷菜，啊，迄湿气就无共，迄就是这公坑内面，啊。啊！你外口拢收到，下一张。哦，你看伊路面，逐工嘛你看，当年即摆过去看你看，遐即摆插一坑，小落迄路路，即摆堵落来呢，所以你开车无飙车，啉酒嘛无开车，底下你去过啊，你车你弄掉，因为伊一年头2-3公分，2公分以上，就是为恁遮哦，为恁走遐去，啊，过来。过来，这边好，伊走过去，这你就唔知啊，这甲我讲知影，这是秘密。遐差不多是，应该是燕巢附近啊，哦，这也是高地，高地伫燕巢遐就一段吼。因为高铁吼，迄桥墩对不对？两桥墩嘛，所以讲起来拢有去监测，啊，咱若新闻看着上片上面，大家讲你讲分离嘛，有无？因为分离啊，咱要正常啊，抽地下水，抽地下水抽去土地就含落来，所以规大区嘛，啊，迄区规大区就是伫咧高铁通过所在。所以区内面的高铁的桥墩呢，就开始开始行啦。前伊遐较几条重，迄前几人公分，50公分，抽地下去抽几严重啦。哦，啊，但是伊是平均较平均啦，吼，规大区嘛，吼，但是可能有10几支、7、8支桥墩拢恁人，啊，所以大家差距无大，所以变做铁路是咱讲高铁水平拢水平好。即摆人吼，伊想含落，伊想含落，含落可能差吼0.2度啦，差无济啦。但是10年后咧，可能差要1度2度。高铁速度200几公里、300公里走吼，迄个坡度是袂使伤差伤济哦。无伊的这高铁是规矩，哦，啊，所以伊即个目前呢是个会卡片。会卡的，因为即摆行的迄个距离吼，迄个坡度吼，个会忍受。但是我来讲，10几年后是无法度吼，伊伤大嘛，所以有危险。所以伫婚姻遮呢，伊开始基础开始比较大，毋是加强的，伊规土地咧行，所以伊就是爱整理看边啊，莫互下水。所以即摆政府讲，啊无你婚姻咱遮吼，莫抽地下水啦，吼，我来用啥物？改变你的耕作方式，做啥物旱作物啦吼，水莫用较济啦，啊即摆迄个浮山水库即摆做好啊吼，水护理啦安尼吼，就要减减缓。伫高铁即个铁路，即个高铁即个范围当去变成如何？即摆讲燕巢即个吼，我先来讲，
这条咱这条吼，选过高铁车，所以高铁车吼，车行路有4支标准吼，你变过，啊，且车上面用，差不多这所在，因为两边差真大，一边无你骑较慢，还是无你骑，一边间足紧，是安怎？所以这种所在呢，就种麻烦。啊，阮估计吼，差不多10年到20年，伊变会晓忍受的时间差不多20年，20年了，以后就危险。所以高铁应该较早做，所以后摆坐高铁，你应该要过卖票。卖票嘛无法度呢。归顺，好，啊，这条线吼，这条线为燕巢高铁啊吼，燕巢边仔是这个泥火山，泥火山叫昆军北，有无？啊，偏的是长界段，所以恁这段的沿线来讲，拢有一寡泥火山。头仔迄块的路标啊，铺一块，我讲差不多就是在交流里面，因为你这个较压力大吼。伊积个，伊水会冒出来。啊，像恁遮无想过，有啦，恁遮乌山头下骹吼，嘛本来啥物啥，泥火山啊，你下骹嘛本来对不对？大滚水、小滚水有无？大滚水、小滚水有无？恁遮足济啊，南面嘛本来条，南面沿着迄个古亭跟断层吼，沿线嘛本来。啊，像你选去南边去叫低山遐有无？伫迄个下骹嘛本来，啊就是啥物，咱咧讲迄上泥火山，拢伫南面遐嘛。啊，咱沿着这条线，好，啊，阮就去调查嘛，你看，我头讲的吼，迄篮球你就对啦。可是你定的铺面吼，伊变嘛，下骹你一条有变，怎变？啊，你看沿线的北部条，啊，基本这头阮调查差不多5-6公里，平时几带。一个差不多将近3-4-8公尺，1公里宽，内面的电布条拢歪，规条线合1公里歪，厝拢变啦，厝拢嘛变啦，现在拢啊，迄电塔嘛歪歪，啊，迄拢电塔嘛歪歪，啊，迄墙啊嘛变变，这现在上路，下一张，好，所以这个带吼，阮恁较知影，就是为恁遮吼，一直选到中了，是高遮，然后里面所以这个带是这个断层带吼，我甲你讲，你普是就是刚是1年啦，1年公分你举，所以你地表容易变形的，哦。毋是咱地人来，放是了。啊，所以即种所在呢，迄个无共啦吼，迄个参讲咱讲啊，地人来啊，咱会无共。你放是，就是小小你破坏吼。好，啊，即种所在阮拍这拍落，厝起来眼睛就是咱喙部，要弄写小。理论上吼，你看就是平平，一层平平。因为咱物件吼，咱水道刷啊，伫咧涂骹就拢污水病嘛，吼，即种切到来就是讲，等下白色、黑色拢接袂好势，即种小断层啊吼，来规支拢断层啦，拢剪切啦。基本上拍1整一件吼，通常就规拢剪切带，破碎的针很厉害的。下一张哈，有啊哈，所以这个是讲吼，咱这条断层是属于即种。大家咧叮当诶，潜移式断层，所以我要讲的，更不适合去做垃圾的农场，哦，更不适合，何况是有害性啊，迄都不一样，对嘛？因为现在讲他讲，你若讲伊破是锁定的吼，啊，人啊无要紧啊，啊等伊啦，啊伊可能200年后才会来啊，哦啊200年后吼，啊就咱拢无伫啊。哦，啊，但这就是哦，这是逐工去破，
所以伊这个铺面吼，我相信5年后站起来就永远。啊，另外一点嘛，和地质无关的啦，我感觉讲真奇怪吼。这垃圾掩埋场，海可能讲咱的这个水源吼会散去，这是真奇怪的。一般是爱放较下的，啊是啥物道理你知影？我比如来讲啊，核能发电厂，为什么核能？这个咱会反对，其中有一个啥重要因素是讲吼。伊个核能的核废料吼，一定要有一个永久储存场，永久。啥永久呢？因为咱用了伊嘛是搁核伤会造出来嘛吼。伊有诶寿命，咱寿命有诶10万年嘛，吼。伊放出来这一寡咱照电讲相共嘛吼。即种这 X 光这出来这物件对咱身体有影响，有诶是放10万年，搁咧放尔。啊，有诶是用几千年嘛，所以咱种物件呢，用了后，咱来找一个永久的储存场。啥物叫永久呢？永久就是讲吼，即个所在呢，即10万年内面呢，我来封掉袂歹哦，10万年哦。诶，咱的厝几年，咱知影？无知影。你的水也污。你会更贵吼，会锈蚀。所以咱看的水源，咱的厝差不多50年的寿命。咱知无头壳减了，头壳减了愈害哦。咱种哪是较好，咱哪有想家己减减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咱物件我知影。啊，你若去政府去，安尼讲，我即摆到宿舍，我厝啊害啊，希望我退休搬出去就无地当啦。因为我已经是，我看的已经是回路。我的天后房吼，迄更顶拢看到啦，哦，啊，所以我即摆就是讲，核废料储存为什么永久？就是讲，以后但是永久靠可能无可能啊。咱人的即个工程吼，的材料是无可能来冻10万年的，所以现在真正来找啥所在呢？找呢有一寡花岗岩的所在，石头啊，石头是土底几落百万年为1年啊吼，无歹，主要是。自然的石头足用，所以核废料储存场爱找伫土下底迄种有花岗岩的所在，就是刻画自然的花岗岩，把你封掉的就是啦。因为咱的人造物吼，咱的水源是袂通的，所以一定要找种所在。啊，想要封的所在，想要做这个，因为我咧甲讲的，咱的人造物，咱的水源吼，上这冻50年，不用啊，我出欠100年。啊！你的垃圾会咩啊？100年安尼，歹啊！啊，遐废弃物遐水遐有诶爱流啊嘛，一定安尼嘛。所以无人会啊，即种物件放伫水源拄也是山底即种所在。一般是较下游，咱讲啊伊一个水系，一个水路吼，就水系来讲，已经较少，伊要污染较少。啊，你可能遮污染就几条溪来去啊。哦，那是讲是马路上，你讲外口可能遐，啊，迄50年来、100年来歹，啊，你毋看，啊，到时后摆政府毋是过来清，啊，毋是钱开愈大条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讲啊，这晒放后世人袂使嘛，吼，所以即摆你开始你来想好个事，哦，想好个啊，我可能所在，哦，长时间过来辛苦呢，伊袂用造成太大污染，哦，那个袂通完全无污染无可能。好，我即摆讲起来，所以主要是咱这吼，以这种所在来讲是非常不适合，一个这个潜不适合。更不适合，非常。好，谢谢陈老师哈，真的非常感谢我们专家哈，这个我们台湾第一把断层教育的专家，好，我们再次给他那个鼓掌，谢谢他。那现在我们我要提醒我们水资源的会员哈，11点21回到这边，那我们11点半要在这边开水资源的会员大会。那等一下那个外面车子尽量大家共乘哈，要去现勘那个龙船断层。那陈老师会在现地那个地方帮我们做一些解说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演讲就到。